这那是电档就不转了。那么你现在过去就你都有一个电来电换的，是电快大。那么还当中说三千个关键，就发现有利益啊，和进步的一些所以呢，咱今仔日较会修炼条件自己，会当往这个观念来做转变。那么上介重就是讲，这个观念会当互你每一天转变啊嘛。咱每一天会当保持自己的世界应该是无啥物通看开。因为咱人的观念随着时间就因为这个意识，那么这个时间在建立，那么银行的会计每一天会，就是讲你一天所累积的咱真正的种种的知识里面，咱拢爱靠迄个观念，爱大示范，大示范这个戏，跟咱拢讲戏，戏是讲咱这个。规律，就咱刚所做的事物当中，经过检讨了爱规律，去根本啊，安尼你先不断的尤其咱大咱上当中咧，咱必然一定爱靠观念，这个观念以一个艺术来讲，是咱的特点。爱靠这个特点来维系咱的。这个人的特点愈发，伊的人品会可笑。这个真是修炼啦，伊较倒数一定啦，是要个人大家尊重，是要个人大家尊重。所以呢，观念就是以着这个特点来做咱的以后，多点活动。观念就是咱人甲人相处的一个润滑剂。观念呢，就是咱人甲人相处的润滑剂。咱靠
外的啥，爱甲咱周边的朋友共同来分享。因为你若快乐一个快乐起来，快乐一个快乐起来，你若会当像你这种的好，这个快乐，搁来扩持，互大家人同样甲你享有这种的这个分享，那么你的人生呢，必然是一个真正的人生。所以民主观念对咱一个人建立非常重要。不管在咱后天的生活事业方面也好，嘛是在咱先天受到的造就也好，这个观念就是一个因素，非常的重要。公司若无真好的制度观念，这个公司一定会离谱。无管在人事方面，无管在业务方面，这必然是要有一个真好的制度。那么这个好的制度观念，就是你公司所有的啥主管、股东大家去建立的，大家形成这个共识，大家形成这个共识，可依照啥？依照健康这种的这个现状状态，你来开发你的事业。那么所以在后天因素，在咱先天两个款，所以这个来讲，今仔日本来啊，咱这是主比讲咱就互你知啊，咱就应该你看咧，而咱这老师讲，是切到咱来看咧，2%，咱知影咱台湾这啊，切甲切我拢办着，所以咱就要非常的谨慎，因为咱这有话特别复杂，但你无知啊，华人讲实在华人实在所以每一届人讲大家大人咱是个挖掘，这话当挖一些钱钱过来咱搞的，像我咱个就看自己不这样的国旗，所以不能切到你的反折，你就是种种因缘，所以呢，无办法，所以咱就我咱这当这个办事第一办，咱